大家好，这是浪浪别哭的线上 podcast， 我是老板妈妈。今天是除夕夜，每逢过年呢，最担心的就是狗狗被鞭炮吓到，然后挣脱牵绳跑不见。除了跑丢以外呢，其实还有一个很怕的状况，就是狗狗被吓得失魂落魄。没遇过的人可能不晓得，狗狗那个状况真的会令主人很心疼。之前班班刚陪我们到台南展店的时候，就有这种情况，每个晚上都焦虑不安、气喘吁吁，还想要夺门而出，真的让我看得非常的难受。后来也是想了好多办法，甚至直接搬家才解决了这个困难。虽然起因不是被鞭炮吓到，但产生的副作用是很像的。当时有跟小天妈妈请教这个解法，因为2016年小天回家后被鞭炮吓到后，就有出现类似的情况。小天的妈妈当时就花了好多的功夫和时间，才让小天渐渐的走出阴霾。就替大家邀请来小天妈妈分享这段过程。Hello， 小天妈妈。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天妈，老板娘好。嗨，现在小天应该是2016年在台北店领养的嘛，对不对？对对，华英街那边。对啊，当时我记得他才应该四个多月大而已嘛。四个月，对，没错，就是小小的。对啊，现在也已经六岁了诶。今年如果算应该是五岁多啦，如果说虚岁，对，六岁。壮年人。所以我时间真的过得很快，就是他小天是我们算是很初期的时候被领养，我记得他是他应该是圣诞节的时候被领养的嘛，圣诞节前后那时候。对啊，就圣诞节好像我记得是14号带回家，12月14号。对，因为我印象中还帮他，那时候还在帮他做了很多圣诞的打扮，还记得那个照片，印象很深刻。对啊，小天妈妈，你可以帮我叙述一下当时你那个2016年带他回家的时候是发生了什么情况吗？好，就当时其实因为我是新手养狗的妈妈，那其实虽然之前都有看过一些文章或什么，大概了解狗狗的一些基础的一些社会化或是害怕的东西，但不知道原来我们家这里的环境却让他回来之后就是半年内就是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就有陆续一些事情。那通常第一个最严重的就是因为十二月份是我们万华区就是很大的青山宫祭典，这是第一个就是最大的就是影响。然后再来就是第二个就跨年，然后农历年，然后再来就开工日、元宵日。哇，短短的那个这两个月的时间点，我不知道原来造成就是一只小狗狗会影响它后面的生活的，不管是品质或者是不管这个的身心上，其实它都很严重的被影响到。那包含人也是啊。哦，所以当时你家旁边就有很多狗庙，就是了。对啊，对，因为其实就是我们在送养初期可能也比较没经验，其实后来就会去提醒领养人，这个可能都会吓到狗。但如果但是如果时间推回去，当时我们可能就会认为那个环境会跟你说这个对狗来说可能会比较大的压力，搞不好就养不到小天了。对，我有想过你刚刚问我的这个问题，我那时候也想说哇，原来就是我当时就会回想说我是不是没有就是准备好，因为其实那几件事情真的是让他很挫伤啦。那当然是压垮最后一根稻草是开工日的那一次啊。对，那一天因为我知道前面的青山宫祭典啊，或者是农历年跨年，这个我大概都预期到。那最后那个开工日，因为好像是农历初五初六，就是我们这边是很热闹的，算是万华的集中区，就是市场啊什么的。那开工的话，当天大家就是早上那种会算好，就是良辰吉时，就是放鞭炮。那以往我们人就会觉得哇很正常啊，就是放鞭炮，我们也是正常的带小天，就是早上的第一趟的就是尿尿外出，那我们就是很悠闲的散步。可是突然就是突如其来有一个店家他开工，他一串大鞭炮
他可能没有设想那么多，他就是整个往他的算是店家门口外面就丢，可是我们就是刚好走经过，可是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没有办法反应，因为突如其来这样丢出来，然后也只有距离，太快了，对啊，距离我们大概只有不到3公尺的距离，就是鞭炮哦，那一串大鞭炮，就是手掌大的那种，就是你知道那种就是串在一起那种，就是在我们身边爆开。我真的庆幸我当时他们是没有看到有人经过，还往外丢就对了。对，我觉得他没有事先就是可能出来外出，哎、欸，我们要放鞭炮咯，大家注意一下，或者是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小孩、老人。就是我觉得店家这个部分让我当下我觉得说，哇、哦，真的是有一点点生气，因为我们被吓得花容失色，真的整个花容失色。对啊，这连大人都会吓到吧？会啊，可是还好，我真的觉得我有牵紧牵绳这件事情。然后小天跟我讲到我们两个同时蹲坐在地上，因为太突然了，然后我吓到有点半滑倒，然后他是整个你也知道狗吓到好像就突然踹几丢这样子，就是而且那个是不是踹几丢，是很大丢，就整个往我身上，然后我们两个就是整个昏，应该已经半晕在地上，然后我真的想啊，还好我就赶快紧抱着小天就是快速回家。有啊，他回家狂一直应该是说发抖，然后就是很喘，就是接连着就是不正常的，就是你的觉得他行为已经不对了。那这个后面呢，小天发生了什么个性上的转变吗？哦，后面的话，因为我本身就是我觉得我是蛮敏感的人，我想说哎，他怎么陆陆续续就是只要外面一点点不管是摩托车的那种刹车声，或者啵啵啵声，或者是零星的宫庙可能要一些神明的生日，然后放出来的鞭炮，就是这种细微的，我们可能觉得没什么，可是他就会只要听到之后，会开始在家里就是流口水，然后发抖，然后喘息，然后严重到就是他还会拉肚子嘛，就是会一直类似那种拉那个水分很多的那种屎，然后甚至是说我们出门，因为我们正常就是三天都会一天三次的遛狗，就是让它很正常，可是它几乎连踏出门就是没有办法，那个全身就是抖到，就是你会觉得说哎，你是天气冷在抖吗？其实后来我才知道原来不是，它是已经那个是叫惊恐，那个叫惊恐了。对，那它是一整天的状态都是这样，还是只要有声音它才会这样子？哦，有声音它就会持续，这个大概就是可能要10到20分钟，可是你会觉得它拉很长，因为不可能正常的人就是会还要发抖后续，可是我觉得它已经就是你跟它下指令说怎么样，或者其实它大脑好像没有在思考，他就是不知道自己在干嘛，他已经陷入恐惧了。对啊，他已经完全陷入那个恐惧的气氛了。对啊，而且好可怜。之前那时候，后来这几年固定的，只要那个像我们祭典那个青山宫祭典，只要一出现，他就是甚至有一次还去撞那个撞衣柜，他可能想要冲进去躲起来还什么的。哦，对，然后会一直跺步，那个跺脚很像那种。很急促，就是噔噔噔，这样子，就是那种，就来回走来走去这样子。对对对，然后我就觉得哇，就那一年半，我就觉得他整个就是你会觉得他不正常了啦，就是不正常了。哇，嗯，哇，还有一年半呢，所以他只要每当那个有这些奇奇怪怪的声音出现，他就会有这个状况，就对。哇，那看得很心疼呢，很心疼啊！我有时候其实我会人也会很焦虑，我会流眼泪，我就会觉得说，就是怎么不懂他现在怎么了？就是那时候我会觉得有点无助啊。我觉得人最害怕就是我没办法帮他，我就是很无助这样子。对。嗯，对啊。
是，对，因为小天就是因为可能受到这种包含声响，因为敏感度就是整个大提高，所以他对我们人就是光人类就是大动作大声音就是都会觉得感受到威胁，很像是就是见黑影就开枪，就是他就不行了。那时候就是这个事件是让我知道说，哦，原来他真的不对了，就是他咬伤了我们家两个哥哥，就是大哥哥小哥哥，那他咬伤了我们家小哥哥，那一件事情让我措手不及，就是我完全原来就是知道说啊，我真的好是不是做错了什么事情，然后让他咬伤了我的小孩这样子。对，哦，那一天是暑假的时候，那因为哥哥很热心，其实哥哥们都很爱他。那哥哥那一天就是我在拿大的饲料桶，那我要帮他装饲料，要喂小天吃饭。那哥哥说我帮你，那我就觉得说哎，好啊，那我可能也没有多想。那小天也在旁边看那个他的饲料桶，那我就是正当把那个饲料桶的那个勺子，有一种那个很像那个挖饲那个小小轻便型的那个勺子，我就递给哥哥。那哥哥就是我觉得那时候我们的动作都太大，因为哥哥就是瞬间的蹲下，然后抱往饲料桶，然后就勺子一进去，然后小天就觉得这个突然蹲下，然后大动作的挖勺子，就是挖饲料，他突然就是向前，因为我跟哥哥都是蹲在地上用饲料桶，他就突如其来了，就是往哥哥的大概就是眼尾吧，就是我们的那个画腮红的那个眼窝的位置咬，就是整个咬住。然后那时候我就是整个吓翻了，然后开始就是还是咬住哦，对，然后就狂流血，然后一阵就是你也知道，就是血流如注，我就是当时就吓傻。然后小天，我觉得小天当时被我形容的状况应该就很像那种庙里面不是有那个鸡童吗，当鸡，就是那种很像鸡童起驾起完之后退驾了，就是他突然就是啊发生什么事，就是他已经咬完哥哥了，可是他突然蹲在旁边，他自己不知道他怎么了，他就说哈怎么了，就是像鸡童退驾了。对，然后我当下第一个动作就是先帮哥哥止血，然后先因为家里只剩我跟哥哥，爸爸上班，所以我就跟大哥哥说来你赶快帮我，然后我们就快速的就是我先带孩子出门，我们先往急诊室跑。对，因为蛮就是我觉得蛮深的啦，咬的伤口很深，所以到急诊室就赶快请那个急诊室的外科医师帮我做就是清理伤口跟做伤口的就是整个的怎么样协助后续，就他都有跟我教导这样子。嗯，那结果哥哥的反应呢，他有被吓到还是很生小天的气之类的吗？他那时候是在哭，因为第一个反应嘛，就是因为很痛在哭。其实我们当下没有太多就是对小天有什么，因为我在想啊，人在生气的时候好像都会就是负面情绪或什么，我们好像我们家的人当天都没有，我们只是突如其来这样吓到。然后我就是快速的跟哥哥说好，我们先处理伤口，小天先放家里，就是先让他自己冷静。所以哥哥也没有骂他 啊，我也没有，我就是只是单纯的就是让狗狗先冷静，然后先因为我觉得小孩现在就是要先让他把眼睛周边的那个伤口先处理，所以我好像也没有特别去骂狗狗，也都不会，都没有。嗯，当时哥哥是几岁啊？八九岁吗？哥哥那时候，因为他现在是我看一下，三年前，所以大概九岁、八岁多，对对，八岁多的时候。对，我记得他那时候还好小，后来过三四年应该是八九岁，所以他当时就是一直哭，然后跟你们去医院。那后来他处理好伤口以后，他有跟你说小天，他后来会不会怕小天呢？那几天回家有害怕，我就
其实那时候我就跟他们交代说，这几天先暂时就是不跟小天做互动，我说妈妈先去了解一下他背后的原因是什么，怎么会突然就是咬了你这样子，就是我都会跟他们说，就是先暂时不喂食啊，不互动啊，不玩玩具，因为我怕他就是还在连接可能什么负面的不好的过程，所以我就是暂时都把他们人狗都先分离，都、就是先分开的。对对。那小天后来的反应呢？他后来的反应，其实我觉得他很就他也没有太大的反应，他就觉得你们人类怎么了？就是我怎么了？我有做错什么了？就他不知道他自己是做错了什么事，而是因为我们隔两天，好像那时候我们就是暑假的全家的固定的每年的家庭旅游，我们家都会固定旅游。然后那时候因为他必须要去训练师住宿那里住宿，然后训练师看到我小孩这样，然后他才询问说发生什么事，我就赶快就是说明一下状况。那然而他那几天住宿的状况也不是很好，所以一回来就是训练师就有跟我详细的讨论小天可能的隐藏的背后的原因是什么这样子。因为我记得其实当初要养小天是你跟两个小孩来看嘛，然后爸爸也后来我记得接狗狗的时候也有来，但是其实应该是你主导要养小天这件事。那后来小天咬伤哥哥脸咬这么严重，你的家人老公啊或者是其他爸爸妈妈有没有什么样的反应？有啊，我觉得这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是接连而来，就是他其实除了咬伤哥哥之外，他我们在家庭旅游回来之后的隔不到一个月，他咬伤爸爸。爸爸那时候我好像有个零钱吧，回家掏钱，然后零钱掉地上，就一块五块弄掉，然后滚到爸爸的那个脚边。小天坐在他旁边的沙发，他们两个都在坐在沙发，可是有隔一个沙发的距离，然后滚到爸爸的沙发下面有一个零钱。我说：“哎，爸爸，那个我的钱掉下进去了。”爸爸只是顺势一个动作，弯腰就是去伸手去沙发拿零捡零钱哦。可是这个大动作就是小天突如其来就是咬爸爸的背后，就是因为爸爸是背着他嘛，因为蹲弯下去咬，他就就整个咬爸爸。他的咬是把人家咬破皮还是直接打洞的那一种？哥哥的是打洞，然后爸爸的是咬破皮。爸爸有生气，有啊，我觉得人之常情啦。当下不管是即便是兄弟自己打架，我连我处理兄弟打架，他们两个兄弟打架我都会生气，所以爸爸也是第一个时间也是就会觉得说他怎么会变这样，就是这是一个大的问号。然后再就是为什么让他咬伤了小孩，我怎么没有把小孩给就是保护好。对，然后我也跟他说，我说先让我思考一下，我说先让我整理一下所有的就是前因后果，把所有的事件全部都理清了，我一定会想办法去解决这件事情。我说你先冷静，因为他那时候觉得小孩受伤，我们那时候受伤是因为最怕是伤到眼睛，因为太近了，他还好没伤到。对对对，我记得我有看到照片，真的很近耶，就是眼角那个部分真的是很近。对，所以那时候我其实是边讲真的是边哭，就觉得说我说真的伤到眼睛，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就是陪我小孩一辈子。哎，就是对对、对，因为父母就是最担心就是你的小孩受到伤害，然后你是没办法补偿的，所以这件事情让我就是一直跟爸爸说好我处理，我说我们都先冷静，我们都先慢一点，再慢一点，就是先不要再就是这么高昂的就是这种生气的顶端讨论事情。我说先让我想一想，先让我想，我们先把狗狗先暂时就是在房间或是在哪里先做一个
区隔，就是算是一个环境管理啦，先把它区隔开。对，所以那几天有点点冷处理小天。那后来他咬伤爸爸，哎，哇，这是雪上加霜哎，咬完儿子然后马上咬他，那他有应该很崩溃吧？有啊，爸爸会觉得说很疼他啊，然后每天回来就是吃零食啊，然后之前还早期还会跟爸爸就是牵着去慢跑啊，晚上下班。就是我觉得那个是好的连结都很多啊，可是一夕之间就一件事情就崩盘，所以爸爸就会有点觉得说狗狗为什么可以咬自己的主人，就是对于这件事情很纳闷，他觉得狗狗不就是会对自己的主人很忠心啊，或者是很服从啊，或者是不会伤害主人啊，可是他却颠覆了我们正常的想法，这样子。尤其是之前他并不是这个个性，然后突然变成这样，真的是一个很大的转变。嗯，就你后来你尝试了什么方法？我尝试了，因为当时也是询问很多有养过狗狗的朋友，或者是像训练师。一开始最早啦，最早还没发生咬伤哥哥爸爸的事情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只是单纯的因为鞭炮没办法出门。所以有寻求那个 T-Touch， 就是 T-Touch 的模式，然后应该很多人不知道 T-Touch， 你可以帮我介绍一下 T-Touch 是什么吗？哦 ，T-Touch 的方式就是说利用一种按摩的手势，跟还有绷带，然后让狗狗可以在安定的环境之下，然后我们人也是很安定的。狗狗也可以觉得说，哎，我没有压力，我这个压力是很低的，那让它舒缓，然后让它知道现在周遭的环境对它来说不是一个高压状态的，然后让它去算是一部分是减少它心理层面那上的压力啊，安抚它这样子。然后 T-Touch 有得到一个好的效果吗？在家里它如果有紧张的情况对他做这些事情，我觉得要是他在很稳定，如果他现在很紧张来回踱步，其实我给他任何指令他好像没办法接收，要除非他现在是很放松，他完全现在是环境对他无害，哎，这个时候做这些他就会觉得他舒缓下来，就好像可以喘一口气的感觉，然后他就觉得哦，对，有主人在我旁边。可是如果没有，其实他执行 T-Touch 这一块它其实它是很紧绷的，因为它随时都是在警戒状态那一段时间啦，就那一段时间。对，所以如果它有刚好被外面什么声音吓到然后情绪起来的时候用这个是比较没有效的。对，那后来还有尝试什么其他办法？后来还有尝试训练师有来家访，然后我们陪同训练师把家里的环境就是把不管是摆设它的窝或者是我们的动线等等 人走的动线咯，或者我们吃饭的位置，我们都有做几个改变，就是能够符合狗狗，就是它不要觉得说哎，好像人类跟我的生活都被干扰了，所以我们就尽可能让它觉得不会有压力存在。所以环境管理那时候一直在改变，就说哎，我可能把这个窝移到哪里，或者是我的餐桌我可能不要在这个区块，我可以移到哪里。所以那时候有半年的时间为了要鼓励他出门，我们是在楼梯口吃饭。我说我跟狗啦，在楼梯口吃饭。我跟小天。为什么要在楼梯口吃饭？因为、做他喜欢的事在楼梯口。因为他不愿意踏出门啊，那时候就是一步一步，所以只要他愿意踏出一步就可以，就是那个进度不能急迫，因为一急迫其实就会打回原形。所以那时候有半年我跟他是在我们家三楼到二楼之间的那个转角的楼梯，我是跟他在，我陪他在那里吃东西吃饭。邻居看到你不会觉得很奇怪吗？对啊，因为我觉得很好笑啊，就是邻居经过就哎。然后我就为什么我就会解释被老公赶出来。对，我就跟他解释一下，我说哦，不好意思，我说因为狗狗现在在做减敏，然后要试着带出去啊，我会让在这里用餐。然后我们这边邻居也都还蛮
蛮不错的了，都会说哦，好好好好，然后我们就会去坐电梯。我想要问一下，就是关于那个环境改变的部分啊，就是是一次调，然后就没有再改了吗？还是其实会依照它的状况一直在去调整摆设？还有你们家原本大概是什么样的摆设？然后训练师是叫你们怎么调的？可以帮跟我分享一下吗？我们家原本的摆设，我觉得应该是说人都会依照人自己喜欢的摆设，就是我喜欢摆在哪里去摆设，而不是为了动物而设想去摆设。所以像之前那时候他来我们家，不是有个哥哥帮他做的窝吗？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印象，就是有个窝，我记得，对，还用纸牌画的，对，就帮他做。那时候我们就只是单纯觉得，哦，我这个墙角这个墙壁是一个空间，哎，这边没有备用，好吧，我们就摆这。可是后来那时候训练师来我们家就有说，其实你们有没有觉得你们走进走出上厕所跟饭厅，就是吃饭的饭桌都在这，其实他不能好好休息。我就后来就啊，好像被打扰到他了，对，好像被打醒说，哎，对耶，如果我在睡觉有人一直在旁边走来走去起起楚楚，我应该会秒爆吧。对，所以那时候就改，然后改也不是一次改成，后来慢慢改，发现说，哎，他居然去喜欢我们家最后一间房间，就是那一间最后房间是最有隐蔽性，然后他又是可以眼睛看出来的时候，可以观看大家从房间、客厅、饭厅，你们大家在干嘛？但是我是在最后面，就是我好像就是有一个巢穴，然后我就是可以。他以他的角度，他就是可以看大家在干嘛，但是他可以躲得好好。我后来才发现，他最喜欢那一间房间，结果那一间房间是小哥哥的房间。结果的话，他就去跟小哥哥睡了。没有啊，我们就是后来就把那一间，只要是白天我们上班或是不在家，那一间他的窝就会是固定进去小哥哥的房间，就是让他有可以。他不会只有第一个房间了，他还有他会习惯跟着我，所以他晚上会睡到我们房间，但是平常白天的时候我会尽可能说那一间房间就空给他，就是不要做任何我们有进出的动作，所以我们就是有一个大窝，然后就直接进入小哥哥的房间，变成小天的房间。那个就是很像人家风水上面不是说老板都要坐后面，有那个坐在最后面，然后后面有墙壁啊，对对对，眼睛可以看到全部。对，你怎么知道？对啊，最有安全感的那个位置。对对 对, 对、啊，就是那样子啊。哎，其实这样真的就是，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学起来，要帮狗狗帮安排睡觉的位置真的很重要。像我们后来啊，越来越有经验以后，去家访的时候，都会跟领养人说，他会告诉我们说他们原本想要怎么摆设，然后我们就会去告诉他们。应该要怎么样摆设比较符合狗狗的需求？其实很多很多，发现有很多人，他们都会想把狗狗的窝摆在门口啊。对，对，不知道为什么，就大家都会想要把它安排在门口，可能觉得狗狗要等门还是什么比较方便吧。但其实这个都会让狗就是处于一个很警戒的状态，而且会养成他们顾门的习惯。外面只要一有动静，他们就开始叫。所以其实安排狗狗。休息的地方是真的很重要的，真的休息，对对，真的很重要，因为像狗它一天是需要16到18个小时的睡眠时间嘛，如果你没有安排好一个让它可以休息的地方，它睡眠不足其实就很容易引发很多情绪问题。是啊，我觉得当时也是训练师有提醒我，就是两个点很重要，就是他休息跟吃饭的位置非常重要，就是他吃饭的位置你不可以放在就是你一直走来走去，或者是可能要移动他的，就是你要让他很安心的，就是啊，我可以在这里吃饭不受干扰，就跟睡觉也是一样。所以那时候我才发现，哦，原来我这两个环境上放的对都做错啊，陆陆续续就是配合，因为训练师来过我们家两次，所以都有协助我把这个环境的不管是通道啊，或者是针对小天的生活习性啊，我们就有做一个比较大的改变。那他生活习性上做了什么改变？他的生活习惯上，训练师当时提醒我，就是他是一个很敏感的狗狗，那一定要知道，就是说
我尽可能让他作息正常规律，狗狗就会处于比较低压的状态。因为狗狗高敏感，如果一旦我的作息，不管是人的作息狗的作息被改变，他就会觉得哎，事情不妙，他们就会觉得事情乱掉了。对，所以我就是不管遛狗的外出时间、吃饭时间等等，或者是跟他玩游戏的时间，我们就尽可能让他知道哎，他能够预期知道说哎，我下一步是什么，就不要让他去猜啊，你们要干嘛，对对，或者是你们怎么样，就是我就是从过程当中学会知道说哦，我让他先预期知道他会比较放心。就狗狗很喜欢按表操课啦，就是像尤其有那种刚换，我们送养的时候刚换环境的狗，我们也都会跟领养人说，就是你要尽量的把所有的作息都是固定的，因为你让他能记忆，他就会比较有安全感。尤其是像小天这种高敏感度会更需要。那你后来做了这些事以后，环境管理啊，生活作息的固定啊，他有开始改善这个状况吗？应该如果说以十分，就是十分十等级来说，他那时候改善只有改善到三，就是还有七等级还没有办法改善。改善就是他在家里还可以稍微安全一点，可是他一旦出门，就是整个好像身形，就是他的狗的那个身形，就是尾巴夹，然后四肢弯曲，然后弓起来，然后发抖，对，然后有一次会很喘，舌头会一直掉出来。他后来我才知道说，哦，原来他这些身体上的一些警讯，就是在暗示我他外出是不对的。对，所以他那一阵子都是没有办法出门的吗？还是会带他出去，但是就是一直是处于这个状态。因为他不在家里，就是他没有在家里上厕所的习惯，所以我就是都会用抱的，就是用抱的让他上我的摩托车。他会坐摩托车，他还算蛮安定的，所以我们家后面就河滨公园，所以不用五分钟，所以他一上车我就是往后面河滨，让他到那个没有人车走动的草丛，或者是我都尽量避开就是有人车的时段，然后他就是去那里上完厕所他就想要上车回家了。然后因为他全程都是发抖的，所以他连在外面好好享受嗅闻都没有办法。哇，所以他因为他全时都在上厕所，但是这么害怕散步的状况，你还是一天三次要抱他越过他害怕的地方，直接到草丛上厕所，然后直接抱回来就对了。对啊，他连大便我都蹲着陪他大便，我都觉得太好笑了，好辛苦。因为我就觉得，因为我陪他蹲的大便有一次让那个路过的阿公阿嬷觉得是一件很奇怪的人，是很奇怪，好像你在跟他一起大便一样。对对，然后我就哇，我不知道，我就不想解释，我只希望就是小天能够安定，我就很像一个防护罩，就是护在他旁边，就说你大吧，没关系，别人笑我都没关系。天哪，这个过程这样子的状况大概持续了多久啊？这样子过程持续了大概要一年半吧。嗯，哇，天哪！对，因为中间一直断断续续有训练师帮我们协助一些，可是就是这样一年半，就是从 T touch 一直到家访，一直到楼梯间吃饭半年，然后一直到外出，哇，就这样一年半左右。对，一年半左右。你应该很焦虑吧？我前阵子斑斑那样子，我就整个人焦虑到不行哎、欸！你这样子整个过程那么久，而且你还不能搬家，你还避不开那个环境。哦，对啊，我那时候有半夜的时候，其实我有时候夜深人静的时候，我会想说，我是不是要看身心科？真的？嗯，我就是有一点觉得我结果要看身心科。就后来尝试到什么比较有效的方法吗？嗯，后来是因为训练师也是会不定期的，就是我们做这样的，不管是协助或什么，可是到最后他已经认为觉得他的大脑没办法做任何的学习了。那这个在他们训练师的那一块，他们认为就已经严重到影响他的行为问题，那这个要转介，所以我们当时就转介到行为门诊的医生身上去了。对，这其实这是不是有点像
人就是可能忧郁症跟躁郁症，他已经是没有办法靠什么开导啊什么等等的方式来做改变，就开始要看身心科了嘛，对不对？对，当时是啊，训练说他已经要走这一块，他说如果不走这一块他会很辛苦，就是他的身心的压力可能不是我们人可以想象的。所以其实狗，因为狗狗也是有身心科这个项目的，所以可以小天妈妈可以帮我叙述一下他后来看行为门诊这个过程吗？好，因为那时候训练师帮我们转介行为门诊，其实我初步早期就是还没养狗之前，我就有听过行为动物行为这一块，可是那时候没有这么去好像去阅读或者钻研它啊，是小天这件事情才发现，我就是脑中的好像本来掉不见的那块记忆突然被拉回来说，哎，是哎，好像就是行为这一块要来协助他。那被医生诊断他就是那个创伤后压力症候群，那是非常严重的。那医生那时候我简单说哈，医生只是问我一件事，说如果今天你很害怕蟑螂，今天你在上课听老师讲解，然后有一只蟑螂从你笔记本旁边爬过去，哎，你好像可以思考说啊，好，我把蟑螂赶走，或者是我把它拍掉，可是你可以继续在听刚刚老师上课的内容，可以继续听课。可是如果今天突然丢100只、500只蟑螂到你的身上桌上，你当下应该是大脑是没办法思考，你甚至是你前后左右老师站在讲台上跟你讲什么，你应该都不知道他在跟你讲什么，你已经就是陷入自己的那个压力，就是那个恐惧的焦灼战里。对，然后等你冷静下来，已经又可能也是好几分钟或好几个小时，因为那是一个就是你害怕的东西。后来他一跟我讲，我才觉得说，对，小天就是陷入这种状况。我就想说，哇，他形容的太好了，他就是在告诉我，真的真的形容的很好。对啊，他就是告诉我说，小天就是没办法思考了，他的大脑生病了。他说大脑是器官，他说他就是生病了。然后我就噔噔，我就觉得哈，他生病了。找到答案。对，然后我想说，哇，生病那怎么办呢？我就是因为就开始好像就是像学生一样就开始聆听，因为我们行为门诊它一个门诊就很长，所以你要写表单，然后写小天从接回来过往一直到现在所有每个时间的日程曾经发生过什么，就是每个时间点就是等于就是他的不管大小事就是要交代清楚，然后再看门诊，就是这样前前后后一两天吧，然后医生才可以帮我做诊断。就是他要去你去回想他每一天的行程，然后医生再用他的经验去看哪里出了问题，这样子。哦，对啊对啊，就是他们好像会去结合经验，甚且是说，甚且他觉得流浪狗狗这一块最不能摸索到的是他的父母曾经遭前面发生什么，对，就是父母遭受过什么，或者是他小时候在流浪的那几个月他有没有被受到什么伤害，可是你们不知道，因为我们是接回来的，所以他的先前在外面的状态就是心里的那些状态我们都不清楚，所以那一块就等于是我们没办法预期，但只能说后面就是用接下来就是用药物的部分来医治他了啦，就是来协助他这样子。所以连小天的父母发生什么都会遗，这个是会遗传嘛，对不对？哦，对，他说他的父母如果是也是一个在外面要一直流浪很焦虑的，比如说母狗狗，那他可能带着他的小孩在流浪，其实他生下来的小孩好像也会焦虑的部分也是，就是会有遗传。对对，他们就说是这一块是一样的。然后还有就是他当初被生下来然后流浪的这个过程发生什么也是 不得而知的嘛，所以就是他没有办法拼凑整个完整的线，他只能看你知道的这一段。那后来他知道你写给他的这一段以后，他做了什么，给你开了什么处方吗？一开始他们会先依照狗狗的当时的身心状况，然后要先做健康检查啦，因为健康检查这一块是要先排除狗狗没有生理上的问题，因为行为上的问题
解决的方式就是第一个先排除他生理，比如说他没有任何的病痛，他的器官没有任何的受损，包含耳朵的听力是正常的，然后或者是他的视力是没有模糊的、啊、因为他们说这些好像生理的部分也会影响到身心，所以恐惧，对，所以我们先健康检查确认他没有其他器官或者其他地方是有问题的，然后进而就开始就是开处方签，然后那个处方签就是会针对小天害怕的恐惧焦虑，然后让他去，应该是说医生就说要协助他去可以学习，因为他的记忆已经就是他 每个走的神经回路都是他曾经走过的那个恐惧的回路，现在我们就是要重建他走一条新的正常的神经传导路线，让他走一次哦，原来这件事情没有那么可怕，让他重建，所以药物就是要来帮助他可以有机会学习，然后学习冷静，学习放松，然后让大脑正常化这样子。那药物是让他放松，然后要怎么重建呢？他们的那个里面的药物因为比较会针对狗狗的状态，好像每一种药物都有不一样的，应该是说针对的治疗的方式处方就不太同，有些是让他就是不焦虑的，就是让他可以低压力，然后让他稍微放松，他就会觉得每一件事情就是没有这么大不了，然后有一些是让他可能可以去休息，让他睡眠的时间再多一点，就有点像我们人如果一直很焦虑没有休息会不好，所以他好像会让他稍微会多睡一点，想睡一点，因为这样大脑才可以休息去重建，然后等等，那药物就是随时他的状况随时调整这样子啦。对，那后来经过这些事除了吃药以外还有没有再配搭什么行为上的调整？哦，要搭配训练师，就是可能一些简单的训练，他这个简单训练不会给他太复杂，原因是因为他大脑才又重新好像就重新再开机，让这个有逻辑的大脑重新再被启动，可以分析事情，所以就是会简单的让他听一些指令，比如说哎，我叫他，他可以先看着我，然后让他简单的坐下，或者是其他 A 等等之类的，就是很基础的指令，让他先大脑先缓和啦。对，那结果做完了这一套以后有什么明显的改善吗？很明显啊，我觉得是很明显，因为当时我在用药物的时候其实我就是跟正常的妈妈一样啊，我觉得用药物我会有疑虑啊，我当时就是最害怕的就是这个疑虑是第一个伤身体嘛，然后第二个真的会让他有正确的方向就是整个大改善嘛，就是作为妈妈都会这样子嘛，然后我就问医生，然后医生就会说第一个狗狗的对药物的代谢只要我们是符合他的就是他的身体的体重啊，或者是他开的剂量，就是他们其实代谢很快，所以他会觉得他健康检查又 OK， 所以医生都会把这些评估进去，他就觉得叫我不要担心，然后他也举例跟我说，他说如果你今天有心脏病有高血压，你觉得你要不要用药物来帮助你，让你的生活品质是可以提高的，我后来才觉得说对，他医生跟我就是在教育我这一块的时候，我就觉得是就是这个疑虑就我就移除了，然后我第二个疑虑就是问他说那他有就是正确的在行为上是可以被改变吗，然后我知道医生，我觉得医生应该都知道我想要问什么，他就说他也很斩钉截铁跟我说这是一个不可逆的，就他不会好，他就告诉我他不会好，但是我们可以让他就是往好的那个区块走，不是往坏的那一条道路走，所以往好的那个区块走，我就要觉得哇，他就是可以让他的生活品质变得更安定更稳定，然后不要每天是活在焦虑惊恐的生活上这样子啊，我就觉得哦就是我觉得其实同时我觉得我也被医生开导对对，确实，因为之前班班有去看过行为门诊，还有包括我们有时候知道一些领养人狗有这种
比较类似这样的问题的时候，会建议他们去看行为门诊，都会像你当时有那样一律吃药这样子好吗？而且其实那个药是要一直吃下去，对不对？对，我们吃两年了。他因为刚刚医生说不会好了嘛，所以其实就是要一直吃，这样一直吃下去，然后每天都要很规律的喂药嘛。你说，我记得你好像有跟我说过，那个时间也要很准时。对，他就是要很规律的在外出前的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因为要让他药效发挥。所以我每天如果是抓早上八点要带他散步，因为哥哥们七点半以前要上学，所以我都送完哥哥上学他才散步，所以我就抓就是每天的六点，就是固定起床他先吃药，就是固定吃药，药效发挥八点再出门。对，然后早晚上也要吃，晚上也要吃一次。对，所以就是要让他出去面对他害怕的事之前，就是要先吃，然后让他药效发挥再出门。对，这样他会比较勇敢一点。对，他会比较放松。哦，没有诶，我们是固定每个礼拜回诊诶，因为他算是蛮严重的创伤，所以那一段时间是每个礼拜固定回诊。但那时候的回诊是不用到医院去，那个回诊就是线上问诊，就是医生会跟你视讯，然后看小天的状况，然后我要做很多记录的影片拍照，那包含他的整天的作息，就是要做记录，要很像在写日志啊，就是要回报给医生这样子。对，然后那药怎么拿？药的话用寄的，他们可以选择用寄的，或者是如果离你们的家都不会太远的话，你可以去到诊所，他们有特约的诊所，就是特别这种行为门诊的诊所协助开药，医生会开药，然后你就去拿，这样就好。所以那所以直到现在已经过了两年了，还是一直持续每个礼拜都这样做吗？对，我们现在这半年就是每个月啦，每个月会固定去回诊，但平常还是要，因为医生会依照他当月可能碰到的状态，然后起起伏伏，然后我给他回报的状况，然后随时调整，就不会是一成不变，因为他也后来也发生癫痫，所以他又开始又影响到他后续可能用药的部分。对，之前没有癫痫，后来还有发生过癫痫，就是对啊。他这癫痫是一次性出现的，还是后来变成常态？是在就是疫情那一段时间，就是去年那时候十月。可是那一次是我不知道狗狗原来也有癫痫，对啊，我只知道人。可是那一次他发作，我就整个觉得哇，吓到了。对啊，因为那虽然短暂的那种十分钟内，但他是整个就是让我觉得，人生跑马灯就都过完了，就是真的真的，因为那个没看过，真的会很吓到。我们第一次看到店里中途的动物在癫痫的时候，我们也是吓到，因为很恐怖啊，在那边一直唰，然后还口吐白沫的，真的会吓死。对，小天使还咬到舌头一直流血哦。而且，但是癫痫有分是，如果偶尔一次的，还可以不用，就是先继续观察。那它是后来有常态性一直出现吗？还是只有出现那一次？后来出现十月一次，后来密集的一个礼拜后又再出现一次，然后那时候就赶快回报给我的行为门诊医生，然后医生就突然就是，我觉得好像就又解开了一个谜，他就跟我说，他说其实癫痫也会影响他的行为，所以或许可能小天本身他就有先天的癫痫，只是我们早期用药已经有微量在控制他大脑，就是发作放，就是不自主的放电，对，不自主的放电这一块帮他抑制住，那所以他有时候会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就是我们人类所认为的，就哎呀，他怎么会这样，然后连他自己都觉得啊，我刚怎么见黑影就开枪了，所以其实医生也说啊，癫痫也是其中一块影响他行为。后来我们这几个月，从去年十月，这样癫痫发生三到四次了。后来我就有知道怎么处理，医生都有就是协助我们，所以我就觉得，后来我都会很冷静，因为
第一次不知道，我会觉得很想去把它那个嘴巴弄开，因为它一直咬，而且一直血流，就是我们不知道，很紧张。后来还知道说，它当夏季发作的时候会有攻击的状态，一定先让它发作完，没关系，就是你人在旁边看着，对，然后让它自己发作完，放电完，就是那个大脑不自主放电完，它会很喘，很想休息，就辅助它，让它休息，然后让它喝一点水，这样就好了。然后我们也是正常的药物里面有医生有帮我开就是癫痫的药，后来就这两个月就还我觉得有稳定下来，就没有这么突如发作这样，哇，吓死人这样子的。对，你说那你说癫痫这部分有稳定下来，那原本就是听到声音流口水啊，撞墙发抖喘气那一类的问题有减轻了吗？哦，这一块这一年就都没有了，他出门就已经完全没有了，就没有发抖。但是碰到某些事件的时候，他虽然没有发抖，但是他的身体你就看得出来，他释放出警讯了，就是告诉我说拱起来，对，我害怕了，然后夹尾巴，对，然后但是没有像之前那样子完全陷入一个恐惧，被丢到蟑螂堆里面那种状况是比较没有的。对，他还知道说。像他有时候尿尿尿到一半，突然我们这边可能有个庙突然放个炮还是什么，他会继续把他的尿尿完就是不会收回去，他会把他尿完，但是我就会跟他说走，妈妈带你回家。因为医生有特别提醒我说，如果在外面当下遇到他觉得已经很焦虑很紧张的事情，你绝对不要再让他处于这个环境下过久，立马就是带他去到安全的脱离对场所。所以我就是每次他只要碰到我，就是立马就是先带他回家，让他知道说我可以帮他回到安全的场所，而不是把他丢在我已经很紧张了可是你却没有发觉，然后你一直带我散步，你的他就是我他们说这样对狗其实不好啊。对，就是你要当他安全的避风港，还有就是你如果遇到状况你一定会带他逃离，然后帮他处理，对，要让他对你有这个信任，对对，是很重要。要不然有的人真的应该可能会觉得我继续脱离那边，然后继续遛狗就好了，但是其实他已经开始在恐惧，他一定要回归到他觉得安全的地方才行。对，没错。哇，所以这个哇，这过程真的很艰难耶，前前后后也持续两年，但还好后来真的有找到这个方法。所以其实这样听起来就是大家也不要太排斥说，如果狗狗真的情绪陷入一个你没有办法帮他的时候，真的是也要可以有行为训练门诊这个项目可以去参考，这个可以可能是一个可以解法的。那这样子啊，事过境迁以后你再回头看这个事情啊，你觉得有什么感想跟心得吗？我比较会想要分享的是，我觉得我们其实在领养的时候虽然没有就是顾全这么多，就是把那个大局全部全面的想好，但我觉得碰到问题这件事情就是要解决。因为我后来也觉得说，我的小孩非常的在当时其实对我跟小天来说，我觉得是很支持而且是很贴心的啦。那时候当下其实最感动的是哥哥那时候被小天咬的时候，后来我们要去行为门诊的时候，他就主动说他要陪同，他想要去知道小天发生的背后的原因。那我就会觉得说，他不是因为害怕而就拒绝了这个自己的小弟弟，就是小天，就是他会想要知道他到底发生什么事。然后甚至也是我们看完整个门诊，就是我那时候会陷入一个苦境啊，就会觉得说，哇，这已经不可逆，那不管是医药费或者是照顾上我们都要很费心。可是哥哥就当时我就觉得说他很贴心，因为他就说我不怪小天，他不是故意的，我可以帮忙。他还跟我说我红包钱可以帮你出哦哦，好感人哦！我记得你那两个小孩，就是当时来领养的时候，他们两个就好小好小哦，但是就很懂事，长大真的还是很贴心呢。对，我就很他们两个，我记得很懂事，就让我印象很深刻。我就很欣慰啊，
我就觉得养宠物要以身作则，然后让小孩觉得他们也是可以学着改变一些事情的。对对啊，真的很棒耶，他们两个真的很棒。嗯，所以就是他们反而让你遇到这些事情，你跟小天很无助，当时他们还好有两个小哥哥这样鼓励你齁。对啊，要不然真的你会觉得你跟小天很孤单，要孤军奋战，还好小哥哥很支持。所以那现在小天跟哥哥他们相处的状况还好吗？现在相处的模式有改变，就是我们会依照他不喜欢的，就是他不喜欢的人类的一些动作声响，我们就要避开。比如说我们家的相处模式就是我们不可以大声讲话，连就是我们不可以大声讲话，不可以大动作。因为我以前就是你也知道，小孩就是两个兄弟，就是不是打就是吵。然后那段时间我就是很像虎姑婆会吼叫，然后很好笑，他们就会说他们就是我每次只要快要生气了，然后他们就会旁边提点我说你不能大声哦，小天会怕哦，你小声一点。然后我就会突然把声音摆来你们，然后就正你们而已，然后就拉下来说我们等一下房间聊。但他们两个也不能打打闹闹的啊，不行。后来我就会禁止他们就是拳打脚踢，就是有关于就是动作戏部分都不行，因为小天会很害怕。所以小天只要突然看到我们有站立起来，或者是我们讲话比较严肃，其实他们很会看人的脸色，一看到之后他们就觉得不对劲了。然后我也知道说小天其实很害怕我们生气，他不喜欢我们生气的脸，其实这我有隐约感觉到他会很焦虑，所以我连骂小孩都要笑着骂，你们不可以吵架。哎、欸，我觉得小天让你们家变得很像图书馆哎、欸，他是图书馆管理员做的事情。对啊，要你们，但你们家不是超安静的吗？我们都不能吵闹，我们连开抽屉都要很小声。就我觉得，就变成每个人就变得很秀气啊。我觉得这也不好，不是不好啦、嗯，倒是很有气质哎，然后全部家里的人讲话都轻声细语，然后都很有礼貌这样子。对啊，我们如果有一个人突然很大声，就说：“哦，你这样会吓到小天啊。”对，哇，所以你们真的是还，所以说养狗真的是不是自己的事情，因为当如果狗真的有什么状况，家人如果不支持的话，真的会。就真的会很困难呐、啊，就还好说你家的小孩啊、先生啊，都还是支持你一起做这件事情的。对啊，我觉得就还蛮感动的。其实后来也会觉得说，除了这样之后，我觉得小天他其实他也默默的为我们做很多事情，就是为了我们改变很多。所以我都觉得说，在这个有生之年，就是养了狗却让我成长这么大，我就觉得啊，足够这样子，因为。光小天的体贴，我也觉得说，因为我知道大家喂药这件事情应该是都会好像像作战或什么的，可是小天从小时候要喂药要什么，他就是一个很安定吃药的狗，只是不会抗拒、那还好。对，他要不然他每天都要吃两次，还好他很会吃药。对啊，他每次早上起来还睡眼惺忪，可能在赖床，我可能5:50闹钟醒了，我就说甜甜我们去吃药咯，然后他就是好像拖着身体，就是可是他还是会跟着我走到客厅，然后喂完药我就哇好乖哦。对，然后我就说乖哦，我们吃完药你再去睡回笼觉啊，我叫哥哥起床，然后他就会再去睡回笼觉、就是我就觉得整个过程他、就是他没有让我觉得说我要放弃，因为他都愿意这样子配合，而且配合、对啊，你不感动吗？他连那种紧张到拉肚子他都不敢在家里，他会一直好像用眼神求助，可是他宁愿我铁门一打开他拉在我们家楼梯口，他也不愿拉在家里，就是让我去清理。我都觉得说他都你看我家里不管小孩或小天都愿意这样，我怎么可以有理由就是不照顾他们。对啊，大家都在努力这样子。对，爸爸也很努力。爸爸做了什么努力？
爸爸最欣慰的就是他觉得每次下班就只有狗来迎接他。他好像以前在家的地位就是这样子。对，而且小天队最喜欢就是只要时间到他就是会在门口等爸爸下班。我觉得他们很厉害，就知道人什么时候回来，然后他就是会坐在门口，然后下面钥匙或车身有来了，他就开始要迎接他心爱的人回来了，恢复到一只可爱正常的小狗狗的状态，就是对对对，所以狗爸爸还是爱他的。嗯，所以你觉得这一件事情让你觉得学会最大的东西是什么？我觉得这件事情学会最大就是我觉得生命都要好好被对待，就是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因为我们不要再以人的角度去用拟人化的方式去说，哎，这个狗喜欢什么？可是实际上，它不是被你拟人化之后觉得你喜欢的那个模样，它可能跟你所想的是不一样。所以不要抗拒去多学习一些新的事物。所以我都会觉得说啊，这是在我养小天就学会最多的地方，这样子。而且你有说你竟然开始会看农民历了吗？还有避开神明的放炮时间等等的。对啊，有一次我就是他刚发生的那一段时间，那前面几年我就拿那个农民历在看啊，我先生就问我说你为什么要看？我说因为我要知道什么提供息什么时候时辰良辰吉时放鞭炮，然后什么神明生日那一天是土地公生日，我就要避开时间，然后帮他做好，比如说家里有一个安全的他的巢穴的窝，然后我避开带他出门尿尿，我们连除夕我都是在大家除夕吃饭的时间带他先去尿尿，因为我知道除夕饭吃完大家就出来放炮了，所以我们就是那种人家在吃饭我跟他在外面遛狗，然后一遛完回来人家出来放鞭炮。对，所以对啊，这个真的要很用心耶，就是像马上今天 Podcast 播出的时候其实就是除夕，然后接着好几天到每天都会有大大小小的放炮哦，尤其是在台南啊或者在万华一区等等的地方，所以我的家长真的要很用心很注意，要不然狗狗严重的话就跑掉了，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像可能小天这样子被吓到，也是一个会是一个很漫长，对主人跟狗来讲都是一个很折磨的过程哦。最后我还有一个问题想问你，看这个行为门诊啊，这样子一个礼拜的花费大概是多少？以小天的行为门诊，他目前就是一周的药物大概就是700到1000，一周的药物就是700到1000这样子。对，因为那个是随时调整药的价钱，对对对。但是就是有差不多就是这个区间嘛，700到1000。对，就这个区间。所以可以分享出来给大家参考一下。如果听完以上啊，觉得狗狗有类似的状况跟问题，其实可能可以让他们去看看行为门诊。要不然像斑斑之前那个状况啊，我也是后来他这个状况我才开始去查嘛，到处去问，也才会知道，原来就是有这个途径是可以去帮协助狗狗的。今天也希望跟大家可以分享这一块，那我们也谢谢小天妈妈跟我们分享这么多，也希望大家在过年期间呢、都要好好的帮毛孩避免这种状况，让他们可能被吓到，不然人真的是会非常非常的焦虑跟心疼。我们在这里也祝福各位人类与毛孩都能平安幸福的过个好年哦，大家拜拜咯，拜拜，谢谢大家的收听。听完今天的分享，你有什么心得跟收获吗？如果有的话，欢迎留言给我们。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也可以在 Apple Podcast 留下5星的评论，或者分享给你的朋友哦。今天就这样子咯，大家拜拜。